我们今天只能买包包，其他都不能乱花钱哦。是吗？不能再买了，今天只买包包。那个两折哎！哇，新包包就是要配新项链啊！买完还可以抽机票。你不是说只买一个包吗？这个家里不就有了吗？上次不是跟你讲过了，到时候你一定买回去又不会穿，你把它。这个是细条纹，家里是粗条纹、混色条纹，还有粗细交错条纹。你都不关心我。哎，在这么浪漫的地方还跟你吵架，对不起，我买太多了。没事啦。那我等一下都买格纹的。哎，baby，我们下路跑好不好？不要啦，那很累哎，隔天脚会酸，踢腿。没事啊。这边。哎，逛街你的脚就不会酸。啊，从头再逛一次好了。等我啦。